我们的这个集成呢已经成功了啊，但是呢，我们有点比较遗憾的地方。什么遗憾的地方呢？我们这种集成方案呢，还不是很完美啊，还不是很完美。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 Action 里面，我们每次要取得这个 Spring 容器实例呢，我们都要采用这种方式，对不对？都要具有字母体系代码。那么我们能不能采用像 Spring 那种做法，采用依赖注的方式呢，把这个对象给我直接注进来呢？如果说它能够使用 Spring 的依赖注功能把这个对象注进来，那么我们这边的代码是很简洁啊，我们就不需要这样做，对不对？那我们知道，我们要使用 Spring 的依赖注，前提在于什么？前提在于我们这个必须要交给什么 Spring 管理，对不对？如果你的并不在 Spring 管理之中，你们就无法使用 Spring 的依赖注功能。那么好，我们现在呢打算把这个 Action 呢交给 Spring 管理。那么交给 Spring 管理之后呢，我们的 Action 呢就不再由 Struct 框架来帮我们生成，而是由谁帮我们生成啊？这个对象Action 对象就不是由 Struct 帮我们创建，而是由 Spring 容器帮我们怎么样创建了啊？这时候呢大家要注意了啊，我们呢现在就定义一个 Action， 把这个 Action 呢交给 Spring 容器管理。那么这里的名称的定义呢，要遵守一种规则啊，要遵守一种规则。这个规则就是，一旦你把 Action 交给 Spring 管理之后呢，我们可以在 Action 里面呢使用依赖注功能来注业务层的并。那么这时候有个要求就是说，你这个 Action 就是 Just 里面的 Action 这个 Pass 的配置的名称要和 Spring 里面这个 Action 的取名怎么样相同，也就是说一致啊。那么这时候呢，它才能够怎么样？从这里面怎么样从 Spring 容器里面呢，根据这个名称获取到这个并。那么好，我们现在呢就来把这个名称呢改成跟 Struct Action 里面的配置的 Pass 的这个值改成一致。我们 copy 一下。我们通过 ID 能定义这个名称吗？不能，因为 ID 它不能定义这个特殊字符，对不对？那么我们要定义特殊字符，我们采用什么属性呢？是 name 属性对不对？好，这个时候呢，大家看到我们的并的取名呢和 Struct 里面的这个 Action 的 Path 的取名是一样的那么我们呢，第一步我们要把 Action 交给 Spring 管理，我们第一步要确保这个并的名称和这个 Action 里面的这个 Path 这个属性值的名称要一致，这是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那么我们还要配置一个控制器。我们还是要定一个控制器，这个控制器大家可以看到它是由 Spring 给我们提供的。那么这个控制器它到底干了些什么事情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假设现在用户请求的这个路径呢是 person list 点 do， 首先它会交给谁处理
action servlet， 接下来呢，它就会交给 Spring 的这个类啊，也就是请求处理器来进行处理，也就是在我们这边配置的这个类来处理。那么这请求处理器，它又做了一些什么工作呢？它会根据用户请求的这个路径的这部分，也就是说不带度点度的这部分啊，根据这个名称呢，它会怎么样？它会到 Spring 容器里面去寻找跟这个名称匹配的这个bin。那么如果寻找到之后，它就采用这个bin实例啊，处理用户的请求。好，大家注意啊，它会根据这个请求路径的名称啊，到 Spring 容器里面去取得跟这个名称啊匹配的这个bin。那么寻找到这个bin呢，就可以啊处理用户的请求。我们知道这个bin它实际上是什么？是 action 啊，对不对？我们就可以从容器里面取得这个 action 啊，处理用户的请求了。那么所以说这个地方呢，你们就可以怎么样？不再写这段代码了啊。因为这时候呢，这个对象已经由 Spring 容器来帮我们创建了，而这个控制器呢，它会到 Spring 容器的会到 Spring 容器取得这个bin啊，这个bin呢实际上就是我们的 action 啊，取得这个 action 之后呢，它就会为用户的请求啊提供服务。当然有时候同学会问，那我在这边再配置了一下这个 X 这个 type 行不行呢？啊，你再配置也可以啊。那么这时候呢，如果说你配置了这一下，当这个处理器根据这个名称到 Spring 容器里面呢找不到这个bin的时候，大家注意啊，是找不到这个bin的时候呢，它会怎么样啊？它就会交给Struts进处理了，而Struts呢就会把这个什么把这个对象给它怎么样溜出来啊，然后放进缓存里面去。也就是说，当你在这地方设置这个 action 的时候，只有在这个处理器找不到这个bin的时候啊，才会使用这个 action 啊，否则的话它就不会使用这个 action 的啊。当然，我们一般情况下就不需要再设置了啊，我们就这样就 OK 了。好，那么如果我们一旦这个bin交给了 Spring 管理之后，我们就可以充分使用 Spring 的依赖注功能来注我们的业务bin。那么我们这边呢，我们的代码呢就很简洁了啊。好，那么首先呢，我们采用这个注解来注入这个bin。那么首先按名称来进行匹配，名称匹配不上了，然后再按什么？按类型进行匹配啊。那么因为我们这边的名称和这边的名称这个变量的名是一致的啊，所以说它先按照名称就可以装配上了。好，那么大家会看到，我们这样的话。我们的代码是很简洁啊，是不是？我们不再需要进入一段了，而且使用这一段的话，还有什么问题呢？还会导致你这个 Wyvern 这个是 Struts 这个 action 这个 action 可以跟 Spring 怎么样紧密耦合，对不对？可以起到一个紧耦合。而我们采用这种方式呢，我们并没有使用到 Spring 里面的任何类这个注呢。
是由于时间容器帮我们来做的。好，我们改成这样之后，我们在运行上我们来应用。那么这时候呢，我们看一下它是否能够成功呢？我们先停到啊。好 ，OK， 启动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再访问一下这个页面。好，我们再添加一条数据啊。好，我们呢看看这3条数据是否也能够打印到页面上面。是打印上去了。那么我们这种集成呢，是目前最优雅的一种方式啊，也是是最值得大家使用的一种方式。那么好这个 Spring 加 Hibernate 加 Struts 这个集成呢我们已经这个已经介绍完了。